歌剧魅影。加斯东·勒鲁。第1章。是幽灵吗？在德比恩先生和波利尼先生2位歌剧院经理离职，举行最后一场盛大演出之夜，首席舞女索雷利的化妆间突然被芭蕾舞团的6个年轻女孩子挤满了。她们跳完玻璃乌托后，从舞台上下来，乱成一团，有的发出夸张而不自然的笑声，有的则发出害怕的尖叫。索雷利想着马上要在大厅发表讲话，想独自静一静，因此很不高兴看见这群疯疯癫癫的人冲了进来。他转过身望着同伴们，见他们情绪如此激动，便感到不安。是小詹姆斯，他有着格雷万笔下最受欢迎的鼻子，眼睛像勿忘我花，脸颊像玫瑰，脖子像百合，用被焦虑堵塞的颤抖声音只说了3个字：是幽灵。索雷利锁上了门，他的化妆间布置得朴实寻常，以免穿衣镜、一张长沙发、一个梳妆台和几件衣柜构成了必备的家具。墙上挂着几幅版画，是他母亲的遗物，见证了勒珀勒杰街老歌剧院的辉煌岁月。有维斯特里斯、加德尔、杜邦、比戈蒂尼的画像。对芭蕾舞团的小女孩们来说，这间化妆间简直像座宫殿。她们住在公共化妆间，在那里她们唱歌、吵闹、戏弄发型师和服装师，喝着小杯的黑加仑酒、啤酒，甚至朗姆酒，直到报幕员的铃声响起。索雷利非常迷信，他听到小詹姆斯谈论幽灵，不禁颤抖了一下，说道：你真傻。然而他自己却是第一个相信幽灵，特别是歌剧院幽灵的人，于是他立刻就想知道详情。你看到了吗？他问道。就像我看见你一样，小詹姆斯哭着回答，他双腿无力，一下子跌坐在椅子上。接着，那位有着李子般眼睛、墨水般乌黑头发、烟棕色皮肤、瘦得皮包骨头的小吉里补充道：是的，是他，而且他很丑。哦，是的，芭蕾舞女演员们异口同声地叫道。然后他们便七嘴八舌地说了起来。幽灵看起来像一位穿着黑色燕尾服的先生，他突然出现在走廊里，根本不知道是从哪里来的。他的出现如此突然，简直就像是从墙里钻出来的一样。呸！其中一个似乎还比较冷静的舞女说道：你们简直是杯弓蛇影，到处都看见幽灵。事实上，这几个月以来，整个歌剧院里，除了那个穿着黑色燕尾服的幽灵，就没别的话题了。他像影子一样在大楼里上上下下地游荡，不和任何人说话，也没人敢和他说话，而且他一被人看到就消失了，不知道从哪里消失的，也不知道怎么消失的，他走路一点声音也没有，完全符合一个真正幽灵的特征。一开始，人们还嘲笑这个打扮得像个上流社会人士或送葬人一样的家伙，但很快，关于幽灵的传说就在芭蕾舞团里传开了，而且愈演愈烈。所有人都声称自己或多或少遇到过这个超自然的东西，并成为了他恶作剧的受害者。而那些笑得最厉害的人，也绝不是最镇定的。当他不现身时，他的出现或经过也会通过一些滑稽或不幸的事件来显现。几乎所有迷信的人都把责任归咎于他。发生了事故，有人开玩笑，丢了化妆品，一切都是幽灵的错，歌剧院幽灵的错。实际上，谁又真正见过他呢？歌剧院里满是穿着黑色燕尾服的人，他们可不是幽灵，但这个幽灵有一个与其他穿燕尾服的人不同之处。他的衣服穿在一个骨架上，至少
这些女士们是这么说的。而且，她自然而然地拥有一个骷髅头。这到底是不是真的呢？事实上，骷髅的形象来自于约瑟夫·布盖对幽灵的描述。他是舞台机械师领班，声称自己见过幽灵。他在靠近舞台斜坡，直接通往地下室的小梯子上碰到了那个神秘的人物。不能说鼻子碰鼻子，因为幽灵没有鼻子。他只有1秒钟的时间看清楚他，因为幽灵立刻逃走了。但他对那景象留下了深刻的印象。这就是约瑟夫·布盖对想听他说话的人描述的幽灵。他瘦得骨头架子一般，黑色的衣服松松垮垮地挂在他骨瘦如柴的身上。他的眼睛非常深陷，连凝固不动的瞳孔都很难看清。总之，只能看到2个像死人头骨上的黑色大洞。他的皮肤紧绷在骨头上，就像骨皮一样，颜色不是白色，而是令人不快的蜡黄色。他的鼻子非常小，从侧面几乎看不见，这种没有鼻子的样子非常可怕。3、4绺长长的黑发垂在他的前额上，在耳朵后面散开，算是他的头发。约瑟夫·布盖徒劳地追赶着这个身影，他就像变魔术一样消失了，他根本找不到他的踪迹。这位舞台机械师领班是个严肃、有条理的人，而且当时他头脑清醒。他的话引起了大家的震惊和兴趣，很快就有人说，他们也遇到过一个穿着黑色燕尾服的人。那些明事理不相信这个故事的人，起初声称约瑟夫·布盖是被他的某个下属捉弄了，但后来接二连三发生了许多奇怪且无法解释的事件，就连最不相信的人也开始担心起来。众所周知，消防队中尉无疑是勇敢的，他什么都不怕，更别说火了。然而，这位消防队中尉伍，他去地下室巡逻，似乎比平时走得更远了一些，突然出现在舞台上，脸色苍白，害怕得浑身颤抖，眼睛快要瞪出来了，几乎晕倒在小詹姆斯那高大的母亲怀里。这是为什么？因为他看到一个活脑袋向他飘过来，就在他视线的高度，而且没有身体。而我再说一遍，消防队中尉是不怕火的。这位消防队中尉名叫帕潘。芭蕾舞团的成员们感到震惊。首先，那个活脑袋跟约瑟夫·布盖描述的幽灵形象完全不同。人们仔细询问了消防员，又再次询问了舞台机械师领班，之后，女士们就相信幽灵有好几个头，它会根据自己的需要随意更换。当然，他们立刻认为自己面临着巨大的危险。既然连消防队中尉都毫不犹豫地晕倒了，那么鹦鹉和老鼠们自然可以找出无数借口来掩饰他们的恐惧，然后以最快的速度用他们的小脚丫跑过那些光线昏暗走廊里的黑暗角落，以至于为了尽力保护这座遭受如此可怕厄运的大楼，就在消防队中尉讲述了他的故事的第2天，索雷利本人在所有芭蕾舞女演员的簇拥下，甚至连穿着紧身衣的小学生们也跟在后面，在门房大厅行政院落一侧的桌子上放了一块马蹄铁，任何进入歌剧院的人，除非是观众，都必须在踏上楼梯第1级台阶之前触摸它，否则就可能成为那个占据了整栋大楼，从地下室到阁楼的隐藏力量的牺牲品。这块马蹄铁以及这整个故事都不是我编造的，直到今天，人们仍然可以在歌剧院行政院落入口处门房旁边大厅的桌子上看见它。所有这一切让我们很快就能了解这些年轻女士们当时的心情，也就是我们与她们一同走进索雷利化妆间的那天下午。是幽灵，小詹姆斯又喊道。芭蕾舞女演员们的担忧愈发强烈了。此刻，化妆间里弥漫着令人焦虑的寂静，
只听得见急促的呼吸声。最后，詹姆斯猛地退到墙角最远的地方，带着真正恐惧的样子，低语道：“听。”事实上，他们所有人都觉得听到门后传来一阵摩擦声，没有脚步声，声音就像轻柔的丝绸在门板上滑动一样。接着，什么也没有了。索雷利试图表现得比同伴们更勇敢，他走到门边，用微弱的声音问道：“谁在那里？”但没有人回答他。于是，他感到所有人的目光都紧盯着他，便强迫自己表现得勇敢，大声说道：“门后有人吗？”“哦，是的，当然有。”干巴巴的小李子一样的梅格极力重复道。他英勇地拉住了索雷利的薄纱裙子，“千万别开，看在上帝的份上，千万别开。”但索雷利手持一把他从不离身的短剑，壮着胆子转动锁匙，打开了门，而芭蕾舞女演员们则退缩到了梳妆台旁。梅格极里叹息着叫道：“妈妈，妈妈！”索雷利勇敢地朝走廊里望去，走廊空无一人，一盏煤油灯在他的玻璃罩里，在黑暗中投射出红色浑浊的光，却无法驱散阴影。舞女迅速关上门，深深地叹了口气。“不，没有人。”他说道。“可是我们明明看见了。”詹姆斯带着害怕的小碎步回到索雷利身边，再次肯定地说道：“他一定就在附近，在哪个地方游荡着。我再也不敢去换衣服了。我们应该立刻一起下到休息大厅去致敬，然后我们再一起上来。”就在这时，小姑娘虔诚地摸了摸她那根用来驱除厄运的珊瑚小手指。索雷利则偷偷地用她粉红色右拇指的指甲尖，在她左手无名指上戴着的木戒指上画了一个圣安德鲁十字。索雷利，一位著名的评论家写道，是一位身材高挑的芭蕾舞女演员，有着严肃而性感的面孔，腰肢像柳枝一样柔软纤细。人们都说她是个美丽的尤物。她那如黄金般纯净的金发，高高地盘在光洁的额头之上，额头下镶嵌着一对翡翠般的眼睛。她的头轻轻地摇晃着，像一颗宝石，在一条优雅而骄傲的长脖子上。当她跳舞时，她的臀部有一种难以形容的摆动，给她的整个身体带来一种难以言喻的慵懒颤栗。当她抬起双臂开始旋转，勾勒出整个裙子的轮廓时，身体的倾斜凸显了这位迷人女子的臀部。她看起来就像一幅令人神魂颠倒的美丽图画。说到头脑，似乎可以肯定的是，索雷利没什么头脑，但也没有人为此责怪他。然后他对小芭蕾舞女演员们说道：“我的孩子们，你们得恢复平静。幽灵，最有可能的是，根本没人见过他。”“是的，是的，我们看见了，我们以前就看见过他。”小姑娘们又说道。他长着骷髅头，穿着燕尾服，就像他出现在约瑟夫·布盖面前时一样。而且加布里埃尔也看见了他。詹姆斯继续说道，就在昨天下午，在光天化日之下。加布里埃尔，那个声乐老师。当然，您不知道吗？他在光天化日之下也穿着燕尾服吗？谁？加布里埃尔。不，亲爱的，是幽灵。当然，他穿着燕尾服。詹姆斯肯定地说。加布里埃尔亲口告诉我的，正因为如此，他才认出了他。事情是这样的，加布里埃尔当时在管理员办公室里，突然门开了。是波斯人，你们都知道波斯人有多招霉运。当然，小芭蕾舞女演员们齐声回答道，他们立刻用伸出的食指和小指做了一个辟邪的牛角手势，
同时将中指和无名指弯曲，用拇指压在手掌上。你们也知道加布里埃尔非常迷信，詹姆斯继续说道。然而，他总是很礼貌，当他看到波斯人时，只会不动声色地把手伸进口袋里，摸摸钥匙。好吧，就在门在波斯人面前打开的那一刻，加布里埃尔从他坐着的扶手椅上跳起来，冲向衣柜锁，去摸铁。做这个动作时，他外套的下摆被一枚钉子完全撕裂了。他匆匆忙忙往外冲，额头撞到了一个衣架上，撞出了一个大肿块。然后他猛地往后退，手臂被钢琴旁边的屏风擦伤了。他想靠在钢琴上，结果倒霉地让琴盖砸在了手上，压碎了他的手指。他像个疯子一样跑出办公室，最后下楼梯时竟然完全算错了距离，摔倒了，从1楼所有台阶上滚了下去。那时我和妈妈正好路过那里，我们赶紧扶他起来。他全身都摔青了，脸上都是血，吓得我们够呛。但他立刻对我们笑了笑，惊呼道：“感谢上帝，让我只受了这点小伤就躲过一劫。”然后我们问他发生了什么事，他解释说，他之所以那么害怕，是因为看到了幽灵，就在波斯人身后，是那个长着骷髅头的幽灵，就像约瑟夫·布盖描述的那样。一阵低沉的嗡嗡声响彻化妆间，为这个故事画上了句号。詹姆斯讲得非常急切，一口气说完，好像真有幽灵在后面追他一样，因此听起来有些气喘吁吁。接着又是一阵沉默，直到那个干巴巴的小李子一样的梅格吉里低声打破了寂静，而索雷利则若有所思地修着指甲。约瑟夫·布盖最好还是别多嘴了，他肯定地说。他为什么要闭嘴？他们问道。妈妈是这么认为的，梅格压低声音回答，同时环顾四周，好像生怕除了他们之外还有其他耳朵听到。你妈妈为什么这么说？嘘，妈妈说，幽灵不喜欢被人打扰。你妈妈为什么这么说？因为没什么。这种故意的欲言又止，成功地激起了这些年轻女士们的好奇心，她们紧紧围住小吉里，恳求他解释。她们肩膀挨着肩膀，身体不由自主地向前倾，带着恳求和恐惧。她们在彼此之间传递着恐惧，从中感受到一种既刺激又心寒的快感。我发誓不说出去，梅格叹了口气，又说道。但其他人坚持不懈地催促他，并再三保证会保守秘密。于是梅格，他其实非常想告诉他们自己知道的事，便开了口，眼睛一直盯着门。好吧，是因为包厢的事。什么包厢？是幽灵的包厢。幽灵竟然有一个包厢。一想到幽灵竟然有一个包厢，芭蕾舞女演员们便无法控制她们既惊讶又带着不祥意味的兴奋。她们发出一阵小小的叹息，说道：“哦天哪！快说，快说！”小声点，梅格命令道，就是1楼的那个包厢，5号，你们都知道的，就在舞台左边前部的第一个。不可能！我就是这么说的，妈妈就是那里的引座员，但是你们真的向我发誓，不会把这些告诉任何人吗？是可知的。当然。好吧，这就是幽灵的包厢，已经1个多月没有人进去过了，当然幽灵除外，而且管理部门也接到了命令，永远不把它租给任何人。幽灵真的去那里吗？当然。那么，总得有人去那个包厢啊。不是幽灵自己去了，那里却没有人。小芭蕾舞女演员们互相看着，如果幽灵真的去了包厢，那应该能看见她啊，因为她穿着黑色燕尾服，
长着骷髅头。他们向梅格表达了这一点，但梅格反驳道：恰恰相反，人们根本看不见幽灵。他既没有黑色燕尾服，也没有头，所有关于他的骷髅头和活脑袋的说法都不过是胡说，人们只能在他身在包厢时听到他。妈妈从来没有看见过他，但他听见过。妈妈非常清楚，因为节目单就是他递给他的。索雷利认为自己应该插话了。小吉里，你是在开我们玩笑吧？接着小吉里哭了。我最好还是闭嘴。如果妈妈知道了，我敢向你们保证，约瑟夫不该管那些不关他事的事，这会给他招致不幸的。妈妈昨天下午正是这么说的。就在这时，走廊里传来沉重而急促的脚步声，一个嘶哑的声音喊道：塞西尔，塞西尔，你在里面吗？是妈妈的声音，詹姆斯说道。怎么了？詹姆斯打开了门，一位体面的女士，她穿着打扮得像个波美拉尼亚掷弹兵，猛地冲进化妆间，呻吟着，一下子坐在扶手椅里。她的眼睛疯狂地转动着，阴森地映亮了她那砖红色的脸庞。多不幸啊！她惊呼道，多不幸啊！什么？出什么事了？约瑟夫·布盖。约瑟夫·布盖怎么了？约瑟夫·布盖死了。化妆间里充满了惊呼声、惊奇的话语，充满恐惧的困惑问题。是的，他们刚刚发现他吊死在第3层地下室里，但是最可怕的是，那个可怜又体面的女士呻吟着，喘着气继续说道，发现他尸体的人声称，在尸体周围听到了像是葬礼歌声的声音。是幽灵，小吉里脱口而出，但他立刻回过神来，把拳头捂在嘴上。不，我什么也没说。在他周围，所有吓坏了的同伴们都低声重复道：肯定是幽灵。索雷利脸色变得苍白。我没法去致敬了，他说道。詹姆斯的母亲一面清空了一小杯放在桌上的烈酒，一面发表意见：幽灵与这事脱不了干系。事实是，约瑟夫·布盖究竟是怎么死的，总也没弄清楚。初步调查没有任何结果，只认定是普通自杀。在一位导演的回忆录中，接替德比恩先生和波利尼先生的那2位经理之一，蒙沙曼先生，是这样解释这起上吊事件的：一件令人扫兴的事件，打断了德比恩先生和波利尼先生的告别聚会。我当时正在经理办公室里，突然看见管理员梅西埃冲了进来。他激动地告诉我，他们刚刚在舞台区的第3层地下室，在吊杆和拉赫尔国王的一景布景之间，发现了一名舞台机械师的尸体，被吊死了。我惊呼道：我们赶紧去把他放下来。结果，在我跑下楼梯，让吊杆上的梯子放下来的功夫，上吊的那根绳子竟然消失了。蒙沙曼先生竟然觉得这事很寻常。他们发现一个人被绳子吊着，正要去把人放下来，绳子却消失了。蒙沙曼先生找了一个非常简单的解释，让我们听听他是怎么说的。当时正是舞蹈时间，领舞和老鼠们迅速采取了预防邪恶力量的措施，就这样，仅此而已。想象一下，芭蕾舞团的成员们下到吊杆上，在眨眼之间就把上吊的绳子分光了，这简直是荒谬。恰恰相反，当我想起发现尸体的地方就在舞台区的第3层地下室，我想象着在某个地方，有人在把事情办妥后，就想让那根绳子消失，而我们后面会看到，我这样猜测是对的。
这个不祥的消息立刻从歌剧院的顶楼传遍了地下室。约瑟夫·布盖在那里很受欢迎，包厢空了。小芭蕾舞女演员们像害怕的羊羔围绕在像牧羊人一样的索雷利周围，沿着光线昏暗的走廊和楼梯，以他们粉红色小腿所允许的最快速度，一路小跑着奔向了休息大厅。